大家好，我是马丁，今天给大家帶來《名偵探柯南》TV 版第61至62集，海外拆分版第63至64集《幽靈船殺人事件》。幽霊船殺人事件前編。一夜暴风雨过后，7年前在一个台风夜下落不明的龙神号骤然出现在福岛海岸周围。据说出事前船里放了相当于10亿日元的金块，因此福岛的村长三上武男看到龙神号后欣喜若狂，本以为要发财了，没想到船上空空如也。因为龙神号突然消失又突然出现，所以岛上居民都说那是一艘幽灵船。也正是这个缘故，有不少游客慕名而来。于是村长打算趁热打铁，邀请名人来岛上参观，扩大名气，以此发展旅游业。这个名人是谁呢？没错，就是毛利大叔。除了毛利之外，村干事木下还邀请了东京东都旅行社的职员上原康夫。因为幽灵船骚动的关系，他们的旅行团希望能以这个为卖点，组团到岛上旅游。经过一番颠簸，一行终于抵达福岛。毛利受到村民的热烈欢迎，柯南则被村长的女儿三上玲玲看中了。之后，村长带毛利一行去参观传说中的幽灵船。令人诧异的是，虽然龙神号沉没在海底好几年了，但是除了船底之外，其他地方都没有长出锈铁。参观完幽灵船，村长见距离毛利上台演讲还有一点时间，于是便带毛利去小酌几杯。酒过3巡，村长也说出了他的真实意图，扩大名气只是幌子，希望毛利帮他找到龙神号沉没的地点才是真的。虽然打捞上来的金块不能全部归小岛所有，但是还是可以拿一小部分，这对于经济不发达的福岛来说是一笔不菲的收入。毛利一听，毫不犹豫地拒绝了，因为他觉得身为一名名侦探，不能降低身份做寻宝的工作。但当村长以小岛收入的1/10作为报酬后，这份委托就变得很香了。接着，木下便向毛利介绍有关幽灵船的消息。当年龙神号是在距离小岛1公里的海岸上出事的，由于当时求救信号突然中断，所以他们没能赶去救援。第二天早上，村民只在海岸上发现了船主的遗体，船和金块从此下落不明。船主就是金块的主人，他因为逃税即将被捕，所以就把所有的财产都换成了金块，然后乘船逃往国外。之后四处溜达的柯南无意间发现了水军资料馆，这里面收藏了许多军队物品。不知何时出现的木下见柯南感兴趣，便将收藏馆的历史娓娓道来。大约在400多年前，在一场战斗当中败北的水军逃到这个小岛上来，没想到岛上的居民被敌军的悬赏迷昏了双眼，竟然对这些受了伤的水军加以攻击。无奈之下，水军只好躲到小岛侧面的洞穴里，但最终还是没能逃过一劫，全部惨死在村民手中。从那以后，岛上就接二连三的有不祥的事情发生，大家都纷纷猜测是水军作祟，于是就在洞穴里安了神位，希望能够安抚这些水军的灵魂。本以为这只是传说，直到后面有人在水军洞附近的森林里看到水军的幽灵，洞穴里还时不时传出令人不寒而栗的哀鸣。再加上5年前，突然有一群专门研究水军的大学教授擅自来到岛上研究水军离奇失踪后，村民这才深信不疑。也是从那时起，岛上的人都不敢随便接近水军洞。之后，玲玲本想带柯南从舞台的后门溜到贵宾席，没想到刚走到后门，就有一男子推门出来。据玲玲介绍，他是灯塔的守卫员，名叫玉田儿，性格孤僻，平常都不跟岛上的人来往，但不知何故，经常光顾水军洞。玉田儿刚走出舞台一会儿，就碰见了康夫。康夫似乎认识玉田儿，但两人没聊几句就起了争执，最后不欢而散。村民到齐后，喝得醉醺醺的毛利开始上台演讲。演讲前，村长为了喜庆，还特意让毛利拉个彩球，没想到这一拉，就让毛利快速醒酒了。柯南查看了现场，发现这是利用汽油制作的引火装置，目标是毛利。毫无疑问，这是有人蓄意为之，但村长却说是个意外，因为他想私吞金块，所以不想让警方接手这件事。临了还威胁毛利想平安离开小岛的话，就要安静地找到金块的下落。没想到村长竟然如此贪得无厌，好在木下比较讲理，村长一走，他就进来替村长道歉，并表示他可以安排小型渔船送毛利他们离岛。但被村长这么一威胁，毛利反而不
不想走了。送木下离开的时候，柯南趁机向他打听了玉田的情况，从而了解到原来玉田不是岛上的人，他是在神龙号出事后突然来岛上找工作的。那时候刚好缺一个灯塔守卫员，于是就让他顶上了。夜深人静，毛利和小兰早已进入梦乡，柯南打算借夜色的掩护前去调查玉田，没想到3更半夜灯塔上居然还有人，是谁呢？玉田吗？与此同时，玲玲不知何时跟了出来。脅かすな。何よ、子供のくせに夜中に一人歩きするからついてきてあげたんじゃないの。不久之后，有人从灯塔里面走了出来，柯南定睛一看，居然是康夫。他来这里做什么？带着这个疑问，柯南和玲玲进入灯塔，塔内十分凌乱，明显有人翻动过的痕迹。看来康夫是来这里搜东西。同时，柯南的狗鼻子还闻到一股汽油味儿，拿起旁边的油桶一看，发现变轻了。这里既没有摩托车，也没有汽车，油量却变少了，只能说明另有用途，恐怕就用在毛利身上了。塔顶摆着一架望远镜，据玲玲反映，这个望远镜一无是处，因为它的镜头总是朝着不远处的那座山，看不到美丽的大海。按理说，灯塔的望远镜应该面向大海，怎么会面向一座山呢？更令人诧异的是，望远镜上写着龙神号3个字，显然这是龙神号上的东西，同时也说明玉田跟龙神号有着某种关联，说不定是神龙号的船员。难道是因为毛利调查龙神号给玉田造成了困扰，所以才会对毛利下手？如果真是这样的话，那毛利和小兰就有危险了。意识到这一点后，柯南立即赶回酒店。毛利这边果真如柯南所想那样。どうしたん？ランクラ！待てこの野郎！柯南刚在酒店门口与小兰会合，耳边就传来悠长的吊钟声。玲玲解释道，这岛上发生事情的时候才会敲响的集合钟声，难道是毛利出事了吗？柯南他们赶到的时候，毛利被警方和村民当成了杀害玉田的嫌疑人。原来毛利追到这里之后就被人从后面打晕了。村民闻声赶来时，只在现场看到了已经遇害的玉田和昏迷的毛利，因此他们认为毛利有重大作案嫌疑。柯南自然是相信毛利绝对不可能做出这种事情的，但空口无凭。为了找出证据证明毛利的清白，柯南仔细查看了玉田的遗体，发现玉田的致命伤在颈部，但浑身上下都有伤口，手腕上有被绑过的痕迹。看着这些伤口，柯南心中有了一些眉目。转身来到机械室，发现地上有一滩已经干了的血迹，看来这就是玉田遇害的现场了。与此同时，村民越来越激动，认为是毛利他们的到来惊扰了水军的灵魂，所以才会出来作祟。为了让村民冷静下来，柯南只好标于毛利，说出证据。なんだ何が来たか水軍様か。其实玉田在毛利到达这里之前就已经遇害了，证据就是机械室里的那滩血迹，鲜血流到地上干透需要3-4个小时，而毛利从屋内追出来到现在不超过半个小时，因此毛利不可能是杀害玉田的凶手。因为玉田曾经在神龙号上待过，所以凶手在动手杀害玉田之前，曾先将他绑在机械室里拷问金块的下落。证据就是玉田手上的勒痕以及遍布全身的小伤口。又因为害怕毛利找到金块的下落，所以凶手行凶后特意换上水军的盔甲来攻击毛利，把毛利引到现场，好让毛利背上杀害玉田的黑锅。那凶手是谁呢？自然是认识玉田的康夫。就在警察和村民自卫队犹豫该让谁冲进旅馆将康夫抓捕归案的时候，木下主动请缨，愿意进去说服凶手投案自首，因为人是他请来的，所以他要负责到底。没想到木下刚进去一会儿，里面就传来一声枪声。柯南他们赶到的时候，只见木下捂着受伤的手臂，说康夫突然用枪打他，然后逃到树林里面去了。停吧！警方立即追了出去。柯南盯着木下的伤口若有所思。之后，警方将岛上除了水军洞之外的地方都搜查了一遍，依旧没有找到康夫的下落。让柯南一直想不明白的是，如果真是康夫杀了玉田的话，应该知道金块的所在地了，为何还要到玉田的房子里去翻个底朝天呢？为了查找新的线索，柯南重新查看了幽灵船，没想到还真有所发现。船的顶部沾有岛上特有的青苔，这就说明幽灵船没有沉在海底。而这7年来，他是怎么躲过村民们的耳目？因
隐藏的这么好的呢？看了看远处的灯塔，柯南似乎是想到了什么，将灯塔的望远镜向下看，居然能轻而易举的看到水晶洞洞口。既然洞口那么容易发现，为何还要拷问玉田儿？没想到随着调查的深入，问题不减反增。不过这意味着越来越接近真相了。柯南本想溜进洞内查看情况，但是洞口有村民看守。就在这时，玲玲如天使般出现了，她可以带柯南走捷径去洞里，前提是バカ、何考えてんだ。嫌ならいいのよ。じゃあこっちでいいわよ。ほら。オッケー、案内してあげる。こっちよ。两人进去后不久，洞内就传来了撕裂般的哀鸣声。柯南将供奉神位的柜子挪开后，忽然出现了另一个洞穴。与此同时，哀鸣声也不见了。原来，所谓的水军哀鸣声，只是风从缝隙吹进来时，在洞穴里引起的共鸣而已。进到另一个洞穴后，柯南发现阶梯并不是自然生成的，而是由人堆砌的。还没走几步，豆腐渣工程阶梯就坍塌了。柯南和玲玲一下子滚到洞口，洞口的前方是一处海湾，洞口周围没有青苔，但洞内却长满了与龙神号上一模一样的青苔，并且洞的顶部似乎有被东西磨过的样子。看来龙神号一直被人藏在这里，前几天因为刮台风导致洞口坍塌，所以才重见天日。这时玲玲的惨叫声叫回了柯南的思绪，过去一看，发现康夫头部中弹身亡了。与此同时，突然出现的木下说出了自己的看法，康夫应该是畏罪自杀，但柯南却不这么认为。如果仔细查看康夫头上的枪口的话，就会发现右边太阳穴上的伤口比左边太阳穴的伤口要大得多，说明子弹是从左边进去，从右边出来的。但是康夫的手枪却握在右手上，这个世界上应该没有人会用右手握枪，然后从左边的太阳穴开枪这一奇怪的姿势自杀吧。事已至此，木下觉得没有必要再隐瞒下去了，走到康夫的遗体前，捡起他手上的枪，指着柯南，不言而喻。木下就是这两起命案的真凶，而他手臂上的伤也是自导自演的，因为案发时他的衣袖上有烧焦的痕迹，说明他是把枪压在衣袖上开枪的。当时他说是康夫突然开枪，如果是突然开枪的话，绝对不可能把枪口压在衣袖上。那他的作案动机又是什么呢？据他所说，他很早之前就觉察到玉田并不简单了，所以经常趁玉田不在的时候到灯塔去调查情况。后来无意间发现了写有龙神号的望远镜，更加确定了他的猜想。他本想打算自己慢慢找出金块的下落，没想到贪心的村长找来毛利，无奈他只能改变计划，严刑逼问玉田金块的下落，然后杀人灭口再赠给毛利。没想到毛利不但洗清了自己的嫌疑，还将目标锁定在康夫身上。一旦康夫被捕的话，他杀害玉田和金块的所在地都会曝光出来。于是他就假装被康夫射伤，然后让他逃跑。之后他再走捷径赶到洞里，将康夫杀害，一是为了杀人灭口栽赃嫁祸，二是为了独享宝藏。玉田本名叫青木，确实在龙神号上面待过。当初玉田为了独吞这些金块，所以才将船主和康夫都丢到海里，只没想到康夫命这么大，居然逃过一劫。后来他为了躲避台风，阴差阳错间把龙神号开进了村民不敢随意靠近的水晶洞。当大学教授来这里研究水晶时，为了不暴露藏宝地点，也为了让村民以为这里真的有水晶作祟，就把那些大学教授都杀了。玉田不但对威胁到他的人狠，对自己也狠，为了不让认识他的人认出他来，还特意烧伤自己的脸。真无毒不丈夫。将真相一五一十的说出来后，木下便打算送柯南和玲玲归西，但死神小学生是那么好对付的吗？まだわからない。分かったのかお前に。ああ、あんたの足元さ。原来那些金块早就被当成砖块了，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刚刚制服木下，山洞就要塌了。好在洞内有木板和浮标，最后洞穴里的金块随着这座山一起崩塌了。也许再也没有出土的那一天，因为没有人会为了这10亿日元的金块花费超过10亿日元以上的金钱将它们挖掘出来。以上就是名侦探柯南幽灵船杀人事件的全部内容了。希望喜欢马丁讲故事的朋友可以点个关注支持一下哦。